品质跟咱们加油站是同款。咱们可以看一下，不用担心爆管啊，因为它这里头用的是钢丝，里面一层胶，外面一层胶。就是你冬天的时候零下30度，这个管也是这么软乎的啊。下方链接有选项，有6米、8米、10米、15米啊。发货的时候呢，我把这头都给你们压好，压的都是活头。活头的意思就是，咱们到时候按照枪之后，枪转啊，管不转啊，这个就比较靠谱了。这个扣我给你们压的都是这种1寸的枪和1寸的泵。啊，那如果说你家是有那种小泵是6分的啊，就花几十块钱买那小泵也没事。回家之后你把这头给它调枪之后，你枪可以转，管不转，但是不打褶啊。然后这是耐油、防冻、防爆的管。为啥说防爆呢啊？看到没，老铁们能看到我这里头是钢丝啊，2层胶。你回家里头这种1寸的枪，包括你家那种6分的枪都行啊。6分的枪，反正这头我回家之后我给你压成2个活头。如果说你要是6分的，你就把这头给它卸下去，然后插你家6分里头就行。插6分反正光着点，但是也能用。但是1寸管这就不用卡了，现成的话往上掐就行。这个是宇拓的，防爆、防冻、防老化，跟加油站是同款。原来你们买那个管基本上都用不上1年，就刚刚硬了。